下面由公诉人就指控的骗购外汇事实进行举证。下面公诉人向法庭出示被告人吕涛、谢红林骗购外汇罪的证据。首先出示第一组案件起因及犯罪预谋的证据。被告人供述，首先宣读被告人吕涛的供述节录。迈尔森公司是盘古公司的关联公司，盘古公司实际控制人是郭文贵，迈尔森公司是他控制人是郭强。2012年，郭文贵要以香港的壳公司名义购买第2架飞机，我印象当时的价格5000多万美元，开始交一个首付，具体怎么出的钱我不清楚，后面的钱需要贷款。我听谢红林说，香港银行那边需要这次贷款的还款来源，也要有还款保障。因为香港维业没有业务、没有收入，所以维业公司的贷款没有保障。郭文贵安排我做一个以民族证券公司和维业公司签订的假的飞机租赁协议，证明维业公司有收入来源，满足银行贷款的需要。我听谢红林说，只有这份协议不行，还要看第一笔资金如何支付。于是找到谢红林和杨英商量怎么办。杨英说，民族证券是纯内资，不能直接自有资金支付到境外，因此要找到符合条件的能支付外汇公司进行支付。谢红林与杨英说，迈尔森公司有进出口资质，可以由民族证券与迈尔森公司签订委托协议，迈尔森公司代民族证券支付租金，具体操作是谢红林、迈尔森公司对接。我听说，如果迈尔森公司将钱支付到维业公司作为飞机租赁费用，国内的税务局将要按税务政策收取一部分税。后来郭文贵每天都问我事情的进程，审批太慢了，我们还要到外汇管理局办理审批手续。郭文贵说等不及。谢红林汇报说，可以用迈尔森公司为盘古公司购买家具的名义，与维业公司签个合同，付汇到香港维业公司。于是我把情况汇报给郭文贵，郭文贵说同意这么做。接着宣读被告人谢红林供述的节录。迈尔森公司是盘古的关联公司，盘古实际控制人是郭文贵，迈尔森公司控制人是他的儿子郭强。2012年11月份，郭文贵要以香港壳公司名义购买第2架飞机，但需要香港建设银行贷款，而办理贷款手续需要有收入来源。吕涛安排人员做一个以民族证券公司的名义和香港维业公司签订一个假的飞机租赁，证明维业公司收入来源满足贷款需要。香港贷款银行还要看到第一笔资金支付。于是吕涛找到我和杨英商量此事。我提议可以由民族证券与迈尔森签订代理协议，由迈尔森替民族证券支付。盛瑞刚通过税务局了解，大陆与香港签有协议，飞机使用前可以免税，往北京外汇管理部办理外汇审批手续，但因为外汇金额较大，审批手续没批下来。于是我找迈尔森的侯聚会、徐玲、李玉山和刘一敏到我办公室说，郭文贵的飞机需要外汇美元支付租金，应当以迈尔森公司名义支付，如何把盘古公司的钱打到香港维业，让他们想办法。李玉山说，只能以进口货物的名义付汇，以盘古进口家具的名义对外付汇，才能把外汇打到香港，用于支付飞机租金。于是我把情况汇报给吕涛，之后吕涛与杨英进行沟通，并请示郭文贵同意。2. 证人证言。首先宣读证人杨英的证言节录。2012年10号，具体时间记不清，郭文贵以香港壳公司、香港维业购买第2架飞机。吕涛对我说，飞机需要贷款，同时在香港银行贷款。吕涛说郭文贵让我配合他做好工作，提议可以由民族证券与迈尔森签订委托协议，由迈尔森代民族证券支付租金。经过商量，吕涛同意并请示郭文贵同意后开始操作，但以迈尔森公司名义直接付汇给香港维业是行不通的。吕涛请示郭文贵同意，并决定以迈尔森公司为盘古公司购买家具的名义，与香港维业公司签署一个买卖进口家具的假协议，购汇美元付汇到香港公司。